由于在这馆内有相关的人员染疫，那也有一段时间，那造成有可能的一个传播链。华航诺富特饭店接连出现人员染疫，疫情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上个月29号急奔饭店坐镇，广播撤离。4号又在传出机师及空服员被验出确诊，诺富特群聚曝光。有网友在脸书社团发文提到自己2月底申请旅游补助方案，两团共70人向诺富特预定上个月23号要入住，却没被告知是防疫饭店，直到事件爆发，主动先打1922通报，诺富特隔天才主动联系，让他相当纳闷。如果不拨打1922，诺富特应该就会一直隐瞒下去，扬言万一有团员确诊，会联署提告。难道是桃园市府螺丝松了吗？应该要做好监督机制。市府也对此回应，诺富特饭店其实有2栋旅馆，一馆没有申请为防疫旅馆才会审查通过住宿补助，没有刻意要隐瞒不报。市府针对未通报部分会移请卫生局开罚。陈时中对诺富特饭店凸显的问题，针对防疫旅馆的标准，一号也在记者会上回应。像最好当然是全栋都是。好、哦、那另外就是说，如果这旅社有2-3栋，那其中的独立一栋也可以。那另外就是分层的这种，那分层的就要有独立的通路电梯，好、哦、是要不能跟一般的其他楼层的，但其他楼好、哦、这一层它都一定要都是。随着诺富特风波越演越烈，延烧范围有扩大迹象，各机关都不敢大意，全力坚守防线。